少次等待梦想着起航，多少次的等待远方的朝阳，陌生的梦想和执着的倔强，在这一路之上也曾感到彷徨，我矗立在茫茫生命之巅，总被时间改变，失去力量也曾在迷茫中成长，至于？你不知道我每次见你妈比那小鬼见阎王还害怕呢。别乱说话啊，我觉得这事儿不能全怪我妈，你要是有一点出息，我妈也不会那么对你。媳妇儿，我已经很努力了。我妈看的是结果。结果怎么样？最起码得奔小康吧。奔小康可以，但是那需要时间。再说了，我现在不是还没那条件吗？你就是缺乏我妈的那种开拓精神。开拓精神？你看看你现在，不求上进，不积极进取，每天就在你那个小圈子里啃那么一小块草，啃黄了你还啃，啃没了你还啃。你就不知道往外望望吗？啊！就你每天吃点草，能挤出来多少奶？年轻人，一定要开拓的精神，你就使劲的给我往外拓。这海州，拓，也就是这么大一个小池塘，你那个广告公司也就是个小水坑，你那小水坑连鱼都养活不活，顶多也就养只癞蛤蟆。说你怎么说的那么准呢？你就是那天鹅，在你的小池，你的小池塘是天鹅湖啊。我呢，就是那个吃天鹅肉的小癞蛤蟆，在我的小水坑里。秦妈妈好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告诉你，从今以后不要随便来找我们家冰冰，那要是让媒体知道了，可是了不得的大事，知道吗？啊，阿姨教育的对。冰冰，试试衣服去。我爸爸过生日吧，回来给他过生日。哎呦，我的儿子啊，你终于长大了。这以前呢，我和你爸爸过生日的时候，你就打个电话，我们就心满意足了。你说你这次居然就回来了，住几天呢？
给我爸过完生日后点走了。哎呀，着什么急呀、啊？多住几天嘛。啊，我北京还有事儿。哎，我爸呢？你爸呀，到修车铺去了。哎，我去打电话等他回来啊。江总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感觉秦斌他整体形象和气质都挺丹宁这款包的。嗯，尤其是这个。对。江总。啊，秦小姐你好。您怎么来了？江总，那您跟您的代言人先聊着，我们出去先准备一下。啊，请坐，秦小姐。我已经欣赏半天你的照片了。让您见笑了。不，恰恰相反，很职业，很漂亮。哦，对了，我得祝贺你获得海州女儿的冠军。谢谢你。我真的很荣幸，刚来海州，给我做代言的模特竟然是选秀冠军。您也看比赛了？看了比赛的全过程。秦小姐真的很漂亮，而且聪明，更加勇敢。你也别夸我了，我那儿也是破釜沉舟。但是不是所有女孩都会有这样的勇气的。老刘，你看谁来了？哎，我的好兄弟，哥们儿，又搞突然袭击。这不我兄弟过生日吗？回来给我兄弟啊过个生日。徐叔，哎，我怎么听着你给我过生日像是个幌子？其实是这样，我在北京呢，突然想擦车了，又找不到熟悉的修理铺，所以就打个飞机回来擦车来了。行啊，小子，你爸爸总算遇上一个能克住他的人了。去，把我给你徐叔修好的车擦干净去。Yes sir。老爹，中午饭啊，必须都吃两个，啊，是，多吃点儿。瞧把你美的你。哎，你没用我上次送你的包吗？我还想跟您说对不起来着。不，您送给我那个包，被我妈买菜弄脏了。那这款包是你自己买的？如果钱小姐喜欢的话，有时间可以去我们店里挑几款你喜欢的包。啊，不用了。钱小姐，我还有一个小小的请求。您说吧。如果方便的话，我今天可不可以请你吃个饭？一是为了庆祝，另外呢，我要感谢你为我们产品做代言。如果不方便的话，那就改天。也不是不方便，我得给我妈先打一电话。怎么不回来吃饭了？妈都给你做了你最爱吃的。谁请客？江天威。哎，是不是就是那个送给你包的那个大老板？啊，去吧。哎，去吧。哎，那个你对人家态度好点，说不定他一高兴又送你点别的什么的。啊。妈，这你放心，我自己吃。好，那行，就这样过了啊。哎呦，刘师傅，哎呦，我到您这儿打点气儿吧。哎，不，我来，在您这儿打。哎呀，林老师，哎，怎么样，活还忙吗？挺忙的，还行哈。
哎，哟，这是谁呀？啊，大明星，我得意门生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您这明星老师怎么来打气儿来了？嗨，就是我的4S店吧。行了，少贫嘴。丁老师，好，那你给我打。哎，丁老师，哎，我给您擦车。哎呀，不用，这车你不用擦。哎，您呀就给他个干活的机会。啊，那成，那简单擦的啊。哎呀，一鸣啊，这回回来准备待多久啊？我给我爸过完生日，后天走。哦，这么急啊？啊，北京还有点事儿。那刘叔啊，那我先祝您生日快乐。谢谢。哎呀，刘叔，我真是羡慕您呐，有这么好的一个孝顺懂事的儿子。羡慕吧？嗯，确实不错。嗯，这不都跟丁老师教的好吗？那还不能这么说，不能这么说。我说的是真心话。嗯，我儿子在家常念叨。嗯，他说了，丁老师又教我们演戏，又教我们做人。真的，应该的。剧院最近忙吧？哎呀，说忙也忙，说不忙也不忙。不过我们马上准备就要拍新戏了，啊！现在省里市里都特别重视文化建设。哎，地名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市里准备要拨一笔专款，支持我们拍演新的剧目。哟，这不错呀，好事儿啊！是啊，好啊，难得的机会啊！哎，聊着我就给你倒杯水。哎呀，不用，刘叔，甭麻烦。哎。江总您好，这是我们宝兰德的专卖店，你可以随意挑选。给秦小姐介绍几款我们最新款的包。秦小姐，您这边请。哎呦，好，哎呀，呵，谢谢，哎呀，好，嗯，哎，一鸣。都说这几年北京的话剧市场不错，你了解吗？我就没事去看那么一两场，也不算特了解。怎么了？就是想了解那边的市场情况。哇，那要像你这么说的话，哎，那你说那些投钱的大舞台剧都得请大明星才行？我倒是觉得这明星效应确实有用，你看这老百姓啊，平时在这屏幕和荧屏上看到那些大明星，那这回在剧院里边他看到真人了，他花多少钱都愿意。是。哎，丁老师，你知不知道现在这两年在几个大城市，北京、上海、广州啊，都特别流行小剧场话剧，还有先锋剧院。对，我觉得这个首先成本小，然后现在呢，年轻人都把这个当成一种休闲活动。就跟进电影院喝咖啡，还有喝茶一样。哎，这个趋势是好啊，观众是需要培养的。哎，那你说，搞小剧场话剧的人，他们能收回那些成本？觉得吧，问题应该不大。首先，小剧场话剧投资小，然后他们会有全国巡演，场次多，再加上现在他们这个商业模式很成熟。怎么着，咱们剧院现在想赚钱？那倒不是，这次排演新戏啊，主要目的还不是为了赚钱。哎，那你总不能全赔了嘛，是吧？至少从社会效益上讲，你得把观众吸引到剧场，是吧？甭管谁投资，他都不应该是花钱拍戏，啊，最后扬给剧场的影子看，是吧？是。哎呀，你还别说，你这一提我还倒想起来了，以前我们还真有这种惨痛的教训。只要新戏一上演，哎，你要不是满世界送票求人家看戏，那往往台上的演员比台下的观众还多。哎，一鸣，你说我们剧院如果要是在北京，那这种情况会不会好一点？我倒是觉得现在在全国各地，不管是电视剧、电影还是话剧，都一样。我觉得大家现在太去迎合整个市场，做什么东西都太商业化了。你想想，我们当初在学校排练，在剧院排练每一个剧目，那种对艺术的纯粹的感觉，现在很少有。我觉得不管是做艺术还是做演员，俩字儿，纯粹。
不愧是我的学生吧。我呀，其实我也特别怀念在学校上学的那段时光。你说那个时候啊，我和你一样，年轻、自信、张狂，我们什么都敢碰，什么都敢拍。那时候，我们拍莎士比亚，啊，拍古希腊悲剧，拍奥古斯特、斯特林堡，什么都不用想。只有戏剧本身，只有创作角色，就像你说的纯粹。你看看那些大师的作品，不管是伊卜生，是迪伦马特，还是皮兰德勒，啊，尤内斯库，不管他们是哪个流派，只要你读到他们的东西，你都会觉得激动不已。说白了，就是一种归属感。戏剧的归属感。我选够了。江总，秦小姐选的包已经帮你包好了。今天你们服务态度不错，这是秦小姐送给你们的。谢谢江总，谢谢秦小姐。啊，不用谢。那我们走吧。啊，江总慢走，秦小姐慢走。你说像你条件这么好的演员，你想不想和丁老师在一起？你留下来，咱们一同找到那种戏剧的归属感、幸福感。丁老师，我曾经听过一个哲学家说过一句话呀，一个人不可能同时两次跳入同一条轨道。虽然我对我们戏剧学院特别有感情，特别的怀念，但是我相信我有一天我再回到戏剧学院，感觉肯定不一样。哎，胡扯，胡扯！只要有机会，你站在舞台上，时光就会倒流，就会停留。那不一样。因为丁老师，您的境界高啊！你这个丑小子，你死！哎呀，我跟你说一点啊，你说在北京吧，这个竞争的压力你已经体验过了，是吧？我觉得啊，像你这样的人才，啊，在北京发展，你用你七分的能量就足以了，剩下那三分呢，是两分运气，一分贵人。你说这么大一个城市，这么多人啊，这运气和贵人都能轮到你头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在海州啊，地方小人少，以稀为贵啊。你这样的人才啊，在北京，我说了你还别不爱听，想成为强龙不容易，可是在咱们海州，你的能力那可以翻江倒海。再说了，你说孟妮那不也是在海州吗？你要回来啊，你们事业爱情这怎么就都不有归宿了吗？其实说实话，我一直也在考虑这个问题，可是我在北京待习惯了，奋斗了那么长时间，就真让我离开，我有点舍不得。习惯了，那就太遗憾了。啊，对了，这一鸣，还有件事，我得要问问你啊。关于选择剧目的事，你觉得我选择一个经典剧目好呢，还是选择一个新创作的剧目好？是这样，有的人呢建议我拍一部新创作的剧目，是专门写海州的。可是我觉得这个创作力量和时间又都很弱很紧的话，写不出来什么好东西。我倒是不希望搞这些应景之作，你说呢？我跟您想法一样，我觉得要排就排经典剧目，它经得起时间的考验，剧本呢够扎实也够厚实。您不会第一次就想搞实验戏剧吧？那倒不会，那倒不会。虽然我并不排斥实验戏剧吧，那一面你帮我想一想啊，是经典剧目里哪一部能让观众爱看？尤其是年轻观众爱看又有品味，哎，年轻观众喜欢新鲜的东西，是吧？我
我要是在现代派作品里选一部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像也不行。新鲜倒是新鲜，就怕太费解了，是不是？ Romeo and Juliet， 他们的爱情呢，简单又纯粹。往深了说呢，就见仁见智，是个人都能看。拍来拍去，想来想去呢，我觉得还是经典作品老戏最值钱，最有生命力。罗密欧与朱丽叶，好。哎，我怎么没想到？丁老师，您慢聊着，我先走一步。哎呀呀，家里边还有人等着吃饭呢。是吧？你看耽误您吃饭了，您。别别别别别，行，您说，慢聊。哎，好，再见。您慢走啊，好走啊，再见。哎呦哎呦哎呦呦呦！我也该走了，我也该走了啊！丁老师，哎，好不容易跟一民凑到一块儿，一起跟我回家，到我那吃去。哎哎，不不，先谢谢了，谢谢了，刘叔，我跟您说啊，今天我已经答应夫人，今天是我买菜，我做饭。你看一聊把时间都忘了，我回家肯定会。哎，丁老师啊，我跟你说，师母肯定不会骂您的，那么温柔。哎呦，你可不知道，你师母说说笑笑就把我骂了。我赶紧走啊！啊，对了，刘叔，哎，那个前面那个包子铺现在还有包子吗？有。七点以前都有，哦，是吧？那我赶紧买点现成的啊！哎哎呦，有空下次回来啊，到我那儿去做啊！拜拜！哎，好，拜拜拜拜。哎呀，儿子，你们丁老师可真有意思啊！平时啊，你看他仙风道骨那样，刚才啊，说他怕老婆那劲儿，让人看着都好笑。丁老师啊，就是这么一个纯粹的人。好像是为戏剧而生一样。那我儿子也是为戏剧而生的。谢老爹。今天事情多，赶不过来了吗？是啊，可是我不死心，就着急的赶，然后把事情快点做完之后，就能来接我女朋友了。嗯，上车。嗯。晚上想吃什么？都可以。你想吃什么？你要是这么说的话呀，我就算是不吃东西都可以。带你去喝粥，好不好？嗯。哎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我老妈知道了你退出比赛的事儿，那可是大大的表扬了你一番，说你是个简单、纯洁的女孩。今天看起来有点累啊，木叔还好吧？嗯，都挺好。你先睡一会儿，我到了叫你。怎么不睡了？看着我干嘛？还有那么好看吗？志恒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这理由啊，还是你当时告诉我的，要不然现在我自己还不敢承认。志恒，你跟我讲讲你每天工作都忙些什么吧。你怎么忽然间对我那些无聊的事儿感兴趣？无聊吗？特别无聊。那你每天都在忙这些啊？是啊，我是怕你听起来会无聊。没事儿，是让我想多了解了解你的。我忍了。够意思啊。
先生，您的。啊，今儿我老爸的生日，咱们明天出去好好搓一顿，然后呢，把徐叔一起叫来。这就在家做，啊，不出去吃了。那不行。明天您是寿星，一定要下馆子。儿子，那在家做，我给我老太婆、给我儿子做饭，那是我的乐趣，我的幸福。儿子，就让他做吧，他做的高兴。行，这老爷，那你儿子也搞成神秘了。这个呢，是我精心为老爸挑选的礼物，看看。So cool！ 来，老爹。起来看看，呦呦呦呦！哎呦，好了好了，行吧，儿子，怎么样，老爹？不，这儿子啊，说实话啊，老爹还是真喜欢。但是呢，老爸天天在修车，我戴着个墨镜在那咔嚓咔嚓咔嚓修车，人一看，哟，这是个盲人呢。不是个盲人，他也是个神经病，对吧？老爸，这一点我早就想到了，你不能自己一个人带啊，这看着奇怪，所以我帮徐叔也准备了一份，你们俩一起带，俩人一起带着修自行车，绝对是咱们海州一道风景线啊。老爸承认，他肯定是道风景线，但你想啊，我跟你徐叔叔俩人，一人戴一副墨镜在那修车，他不合适啊。我跟你说，爹，一点都没有什么不合适。这个呢，它除了外表美观以外，它可以防止紫外线。你看你们俩整天在外边干活，这眼睛对眼睛不好。老头子，儿子孝顺，就拿着。哎，只要你徐叔叔愿意带，我呀就陪着他一起带。这老娘多紧啊！老妈呢，借老爸的光，这是送给老妈的。哟。这什么呀？哎呦，防晒霜啊！你买这么多防晒霜干嘛？我都这么老了，你还有一份。这也是防晒霜？是啊。哎呦，儿子啊，你妈都老成这样了，还用什么防晒霜啊？你买太多了。妈，你听我说啊，就特别是像你们这个年纪，皮肤更需要保养，再加上我爸和徐叔他们天天在外边风吹日晒，这个最重要的是可以防止紫外线。好，儿子，妈就收下。妈呀，也时尚一把。
哎，听说呀，这个产品30天无条件退货。哎，咱要用不完，咱也可以退呀。对啊，随时可以退。好，好，那我就收起来啊。好，接着吃吧，接着吃吧。行了，兄弟，快吃饭吧！啊，没事，瞎子有眼力。来，老爷子，嗯，来来来来来，吃吃饭。我还感动了你。这酒怎么样？还行，还行。特别贵啊？还好啊。我就说嘛。红酒贵不贵跟好不好喝完全是两回事儿，你说吧，这甜葡萄酒非弄这么酸，还没有冰镇啤酒好喝。那你现在想喝吗？啊？哎，不不，今儿就凑合喝吧。好，凑合喝。江天威，我觉得你有的时候吧。笑起来还是有种居高临下的感觉。那这样呢？好点儿。我刚才说到哪儿了？你刚才说到去海州剧院，哎，那收入高吗？一个月1-2千块钱吧。不会吧？高了，低了。当然是低了，这也太低了吧。反正我觉着吧，凡事都有两个方面。你像我，每周上1天班，每天呢去10分钟，其他就没有什么事情了，这钱就是白给的。我喜欢你的思维方式。所以我得出去赚钱，要不然钱不够花。那不就是说，这就是过去的铁饭碗吗？吃不饱也饿不着。那你们剧院为什么不排练演出呢？这样又可以卖票，你们也有事儿干，还可以多挣些钱。江天威，我问你个问题。嗯，你说。您平时都有什么爱好？平时。简单一点的，打打高尔夫，骑骑马，看个电影；复杂一点的，就是找个地方滑雪，或者是潜水。您看话剧吗？话剧，话剧。像您这么有钱，而且这么优雅的男士，都不知道看话剧，何况是平常老百姓了？他们不看，我们演给谁看呢？明白了。你非常懂得说明一个问题啊。那是。哎，你想没想过找一份更好的工作？其实我觉得我这工作也挺好的。您是不知道，有好多人想进来还进不来呢。我觉得慢慢熬吧。想不想直接签到我们公司来？我们公司从来没养过模特，但像你这样的人才真是不可多得，所以我想把你高薪签过来，组建一个模特队，这样既有利于产品的推销，也能给公司创造一个品牌。至于模特呢，我们可以去国外选，欧洲、美洲、东南亚，只要你看上的，不管黑的、白的、棕的，我们都把他签过来，由你培训他们，给他们上课。对啊，如果你同意的话，下周我们就去。那去哪儿啊？出国啊。去多久？最少一个月吧。啊，不过时间长了更好。那我还得上班啊。你可以跟他们请假呀。请假？去国外，跟你选模特。对啊。路费谁出？
吃住行我全包。有补助吗？当然，肯定比你月工资高。不会骗我吧？让我带模特队？我为什么要骗你啊？那我能不能在您这上班，然后我还去剧团？好，只要你忙得过来。那我考虑考虑。来，希望我们合作成功。谢谢。慢点。有些事情到了一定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它并不属于你。轮廓倒影执着这陌生角色，仰慕着每个角落，双人一半过爱不忍看。爸，今天天气好不好？你看那边都是绿绿的，看到了没有？老倪，你好，孟妮。阿姨，孟先生。阿姨，我爸他现在……啊，没关系。自己玩一会儿，我待会儿过来陪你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你每天都来陪你爸爸？基本上是，前段时间选秀的时候来的少一些，不过我不在也有人照顾他，只是我空的时候也想多陪陪他。你很孝顺，应该的。我多陪陪他，他也开心。阿姨，那我们坐。我们应该谈谈了。梦妮，你爱志恒吗？我至少是喜欢他的，能超过你对刘一鸣的感情吗？现在还不能。很好，我喜欢你的坦率。梦妮啊，志恒和刘一鸣是从小一块长大的，他从小话就不多，可是这些年来我从他嘴里听到最多的名字不是刘一鸣，我知道，如果你不开口，他永远都不会向你表白。一是他不敢面对自己，二是不敢面对刘一鸣。刘一鸣在北京的这四年里，他天天的陪在你身边，快乐的像个孩子，真的。我真的很少看见他这么开心，这么快乐。我平时工作很忙，很少顾及他。
可是作为母亲，对儿子的情感问题还是很敏感的。我其实一直很矛盾，也很担心，我怕一天一天这么拖下去，之后他会越来越不能自拔，所以呢，我试着安排了一些漂亮的女孩子在他身边。啊，比如乔娜。啊，你别误会，我并没有让乔娜去做什么，我只是希望他们两人之间能有一些自然的发展。可是因为有你，他对乔娜，只是把她当作同事。听说你和志恒确定恋爱关系的时候，我很惊讶，因为我知道你并不爱他。可志恒他是我的儿子，我不希望陪伴他一生的是一个不爱他的女人。也许他现在不在乎，那将来呢？明明。别你过来，快，你画我。江天威多大了？20多岁吧。多多少啊？反正不到30，我去睡了。哎，等会儿。这些包子怎么回事？你是批发的吗？兰德的包多贵，我批发它干嘛？那他送你这么多包。我是他形象代言人呢。他结婚了吗？不知道。昨天晚上干什么去了？去酒店了。你都去酒店了，你跟……哎呀，去酒店吃饭，这问题有。他干嘛要送你那么多包呢？钱多的时候啊，我是怕你赔本儿。这包再好，也不能就为了这么区区几个包，你就给人家做了小三儿。小三儿？妈，你怎么那么阴暗？是我阴暗，还是这有问题呀？啊，可疑。我可疑。行。我一会儿就让他把所有包都拿走，别烦了。跟我瞪眼睛。
疼吗，糖糖？瑞，猫。